十秒钟教会你日常无法包汉服发型。古街车水马龙，街边几个孩童，有模有样练武功。遥望江边小楼，昨夜沐浴春风，姑娘风轻烟雨中。小生留着小狗，吟诗赞太阳流，美人楼上探出头。闭月羞花笑容，舞起流云飞袖。妹子别走，来学下这个温柔的发型。这青涩的样子，而我在等你。炊烟袅袅升起，隔江千万里，在平地树干里，风悄悄地飘逸。就当我未遇见你伏笔，等青涩的烟雨，而我在等你。月光被打捞起，晕开了结局，如前世情话，字字孤字的美丽，你眼带着笑意。站住！我不允许还有人不会这么可耐的发型。谁在梳妆？惹来邻家少年郎。哦，心在荡漾，春风微扬，花在开放，迸发一院子。又要打人了，都9012年了，你还不会这么百搭的发型吗？首先，头发分区，两边的头发用皮筋扎起来，斜着向上扎，然后把所有的头发拢起来，扎一个高马尾，尽量的高一点，捏住之前的小皮筋，把它往前推，然后用一字夹把皮筋固定住，这样会使前面的头发看起来蓬松一点，就可以不用再使用牛角包了。然后取一个发网，把发网固定在马尾上，然后把所有头发兜进去，打成一个团子，然后团在头上，用一字夹固定住就可以啦。是不是超级简单？这个发型比较适合一些小发冠或者一些发束。下面我为大家试戴几款我个人比较推荐的百搭的一些发冠，看看你最喜欢哪一款呢？十秒钟教会你百搭明智汉服。2米8的发型。
不然刷着刷着就找不到了。和仙女只差了一个发型的距离。暖阳下我一芬芳，是谁家的姑娘？我走在了那座小桥上，你抚琴奏忧伤。桥边歌唱的小姑娘，你眼角在流淌。你说一个人在逞强，一个人念家乡，在我眼前却又消失不见。这是今天的第六遍，电影里的情节好像你的入门级明治汉服发型。十秒钟教会你这个温柔的发型。我从荒野中爬上来，借人间第一枝头开。